哎呀，你们别晃了，把我晃晕了！你们要干嘛呀？妈妈，我想吃烤山药。是啊，妈，我也想吃烤山药。好，吃大根的。那行吧，你赶紧去给我们买。行，买大根的。好，你快点儿。有山药吃了。哇，这可真暖和。已经闻到一点山药的香味儿了。你烤一个。哎，妹妹，你不在行，我烤吧。给，小心点啊，别断了。知道了妈。哎妈，这山药是不是有点长，不好烤呀？那要不哥，你掰2半吧，咱俩一人烤1半。也行。哥，你慢点，别烫着手了。这山药还有点难掰呢。你赶紧烤吧，马上火都快灭了。多加点柴嘛。好。小心点，别烫着啊。哦，好。这多久能吃啊，妈？等一下，我看看啊。这也差不多了，沤一会儿就能吃了。好。行，沤吧。不用管它了，就等着吃吧。妈，还要等多久啊？我先尝尝熟不熟哈。好，你赶快尝一下。我看都冒烟了。熟了。是吗？我也看看我的。哎，一拿就断了，肯定熟了。小心点，别烫着了啊。好，这闻着就香。快吃吧，哥。好嘞。真好吃，好香啊！比烤红薯还要好吃。哇！哎，你们2个慢点吃。你看小花，你吃的满脸都是。啊，我脸上黑了吗？全都是。你脸上也全都是啊？不可能。真的有好多。好了，等会儿吃完了回家洗。好。妹妹，我要尝尝你的。给你吃这个。